有人问我姜黄粉加多少，来看一下哈。如果姜黄粉要加的话，用这个汤匙大概是四分之一汤匙或五分之一汤就好。你问老师说，老师可不可以加多一点？老实说，按照研究显示，你加到半汤匙都没有问题。但是加半汤匙，你那杯不太好喝。还有一件事，记得哦，姜黄或姜黄粉手术前后不可以吃，要间隔一个月以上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很活血，到时候怕你伤口凝结，就是伤口好像不太容易，就是会缝的伤口的出血的问题会比较担心，知道吗？手术前后就不吃。